大家好，大家好，大家阿曼，我是郑鸿仪，欢迎收看今天的《政治到了》。韩国瑜李美国，骂了台湾的三个总统，骂了阿扁啊，骂了马英九，骂了蔡英文，三个拢台发落去，但是经济拢叫人拖倒呀，专台湾是干他啊，干他一，我都拼经济尔。那么伊讲啊。三十年来，咱的国民所得即马2万5，输我澳门8万几，输我香港5万块，输我新加坡6万块的美金，那么这样讲到底有没有道理？这个今天啊，我们要来讨论，那么，但是韩国瑜真正有在拼经济吗？台湾过去的国民所得的低。是因为我们自己造成的吗？那么这个另外呢，以李美国画这个口号，国防爱靠美国，科技爱靠日本，市场靠中国，这个打拼靠自己。这个郭台铭用了不一样的20个字的口号，我觉得郭台铭讲的比较有道理。不过郭台铭其中有一个我也认为没有道理，那今天呢、我们要来讨论，因为这个人太重要，这个人说现在有可能是变成台湾的总统。那么国民党征召韩国瑜的声音越来越强烈。但是王金平院长这个阵营他说韩国瑜想要黄袍加身没那么简单。那么甚至说你国民党的体系里面有一个小组就是专门在搞，只要不是王金平，谁都可以。那到底有没有这个小组？另外是国民党的这个总统候选人越来越靠向中国，在台中要办这个统一的大游行，为什么破口是在台中？我千想不通，万想不通。什么国学之美旗袍活动？台中期马这个是主办单位，而且中国限定。那公投这里国民党，那我们要来看民进党的初选，似乎两边的这个竞选有越来越激烈的态势，因为小英总统已经说选总统是诚信问题，意思的是罗清德你的诚信有问题。那么赖清德也要。这个小英总统节制他的网军，不要再攻击他。同时，他也要求这个蔡英文总统，那是赖清德赢，小英总统爱公开甲讲要支持伊。但是我目前没有看到这个小英总统有回应这个事情，那么所以呢，今天我们要来深入的讨论，是不是这个这样子的君子之争，其实不是，而且很难再团结。那么我们今天邀请到的来宾第一位是民进党的李委，他同时也是民进党政策会的执行长刘兆豪刘委员。鸿仪哥大家好。另外呢是台湾师范大学政研所的教授范世平范老师。鸿仪哥好大家好。好，以及媒体人钟年晃。鸿仪好大家好。另外呢是好民文化行动协会的理事长杨宗理宗理兄。曾大哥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那因为台中本来要办这个促进统一的游行，他们去反制，那后来促进统一的游行也就喊卡了。那另外呢，邀请到的是民进党高雄市议员林志宏，鸿仪哥，大家好。另外呢，那也邀请国民党台北市议员徐宏庭，宏庭马上就到。那么首先呢，我们要来看的是这个韩国瑜，韩国瑜这个在美国。骂了三个总统，把台湾的经济搞残了，同时也喊出了这个20字的口号。不过郭台铭并不同意。好，来我们来看 VCR。事实上，台湾过去三任总统，大概都是台大法律系的。那三个台大法律系的总统干完，大概台湾的经济跟竞争力基本上已经残废了，
残废的。洛杉矶玉山经济论坛，高雄市长韩国瑜谈到台湾三任的总统，敏感关键字让人不免联想，这是不是2020总统大选的起手式宣言？访美行程这样的揣测如影随形。在哈佛的闭门演讲中，他更抛出了20字箴言，与会的哈佛语言学教授黄振德对此印象非常深刻。国防靠美国，科技靠日本，市场要靠中国，努力也靠自己。他唯一的就是要回答某一个问题的时候，他就是说我现在还不是总统候选人，所以从这里面我们不能说他就有意选，可是也不能说他就没有意选。他并没有说主动出来说我永远不选总统。多次被问到要不要选总统，韩国瑜却没正面回应，但这20字箴言却引起日前表态说没意愿选总统的鸿海董事长郭台铭脸书回应，只同意这20字的框架，却有不同的看法。应该是国防靠和平，市场靠经济，技术靠研发，命运靠自己，还说了成语东食西宿，这什么意思？查一下教育部字典，是比喻贪得无厌的人企图兼有两利，在暗指谁？留给大家想象空间。郭台铭特地抛文修改20字箴言，又涉及国际国安议题，让人不免观望。和韩国瑜镜头前维持的好关系，会不会因为总统大选有了互别苗头的意味？好，那么这个马英九也被韩国瑜点名了，也被他骂了。好，那马英九啊，现在说他要来办这个经济论坛，好，找到台湾的方向。结果韩国瑜啊说，你起码已经卸任了，你在那边板这里是补偿心理吗？好，马英九说，你来听听我的这个主张，好，你就会了解。那他说，看看我的时间，起码。伊的这个声势，伊的态度啊，姿态放得非常的高。先请教一下连晃，伊底下讲迄个话是有目的的还是没有目的的？当然有目的啊。目的是什么？伊总比被选总统啊。哦。但是伊即个炮火四射吼，可能连因国民党的总要 get 到吼。所以除了洪丽桃都讲诶，郭台铭不认同他在美国讲的那个20个字之外，对，那个郭敦义嘛跳出来讲啊，郭敦义讲。我做行政一定要选经济是上好的啊，你来讲我经济不好啊。其实韩国瑜他在评断说，过去三任台大法律系毕业的总统，把台湾的经济搞到很糟。他用了一个指标叫做人均 GDP， 就是国民平均所得啊。那当然，在经济学上，这个国民平均所得是参考一个国家经济好坏一个指标之一。可是事实上，现在大多数的经济学家在讨论的时候，他会加上叫所谓的加入。平均购买力的人均 GDP， 就是我们常常在讲的 PPP 哦。我这边举一个数字给大家看哦。台湾在2000年的时候呢，我们的加上这个 PPP 之后的 GDP 换算成美金大概是2万台币左右。到2017年的时候，我们已经变成快5万台币了。所以这17年来有没有进步？购买力。对，购买力，我们进步了，从2万到5万，等于是进步了差不多2.5倍。是。那再看 IMF 这个国际货币基金在去年5月公布的全球的平均购买力换算过后的人均 GDP 呢？台湾是52304美元，全球排名第17名。我们在亚洲还赢谁呢？我们还赢日本跟韩国。那如果照韩国瑜的标准，他们的日本跟韩国过去几任首相都在鬼混。所以我觉得，因为经济它有很多的面向，你袂使讲抓到一点。都去批评讲过去的经济拢足歹哦，干了我韩国瑜来走上好。好，那你既然说你足搞诶，我们来检视韩国瑜从去年12月做市长到今，高雄的经济有进步无？我对他标准我也不高，因为他毕竟做还不满5个月，可能也做不出太大的政绩来。可是我们看到的一个两个指标，第一个是高雄的人口是减少的，第二个高雄的登记的公司数是减少的。那你跟我讲，你很会拼经济，莫非你的经济全部在拼农业吗？是是。我不是讲农业不重要，可是农业在全国的产值里面，它你做李伟的时候真高吗？你做李伟时候拢是，迄当然是无迄个国会的指评鉴啦，无国会评鉴，无公都门国会评鉴啦。但是如果根据当时跑立法院的记者跟当时的媒体报道，你做李伟时候其实也表现胜败中后段班俩，也称不上优秀啦。因为韩国瑜之前范老师上礼拜引述在东吴大学演讲，他自己讲过，他说当立委的时候，
就是喝酒喝酒啊，然后有漂亮的妹妹陪酒啊，他觉得人生怎么会有这么漂亮的小姐来陪酒？人为什么酒这么好喝啊？刘兆豪，你的生活我们都不了解。对，那你觉得一个认真问政的立委会有那么多时间跑到酒店去喝酒，然后找妹妹陪酒，然后他在乎的是这些事情？就他在立委时期，值得他现在拿出来讲的回忆就是那一段而已嘛。所以一个过去表现算中后段班，当高雄市长到现在也到目前为止拿不出好的成绩单的一个市长，第一个你没有资格去批评说过去做的有多烂，过去好不好，这个自然会有很多的评价。再来，你若讲这种，你这种停刀，你要拍谁？我用停刀这能力了。你用这种，你这种停刀，你想要选总统？那你觉得台湾人民真的就只能？真的就是说啊，国民党就只有韩国瑜，其他人都不行吗？我认为韩国瑜根本还没有做好要选总统的准备。洪庭兄，你觉得韩国瑜这样讲有没有道理？三个台大法律系的总统把台湾的经济搞残了。我觉得这几年的经济，大家民众的感觉其实他最深刻、包括就是说，确实，其实经济发展好的时候、其实人民的感受其实也是不一样的、这个大家很清楚嘛。我认为这三任的台大的这个法律系的这个总统都犯了一些错误。陈水扁二次精改，这个问题最大。二次精改也是他过后来贪污最大的原因嘛，搬钱贪污最大的原因。马英九总统任内，我认为正所税对台湾的经济影响非常非常的大。也就是说，正所税通过之后，你会发现，就是说台湾的热钱哦，从所谓的这个股市往房市跑。所以正所税通过之后，台北市的这个房价其实上涨了40%左右。那到现在这样子一个没有支撑的这样的一个阶段，正所税虽然我自己是国民党籍的议员，但我也必须要承认，就是说我认为马英九任内最差的一件事情，正所税他绝对会是这个。可是正所税也是后来啊，对，那蔡英文总统前面怎么也是很差啊？前面其实马英九一上台遇到一个最大问题，大家不要忘记那时候2008年是发生什么事情？金融海啸嘛。那金融海啸整个掉下去的时候，它在发展的这个过程当中，它当然有很严重的分配的问题。其实到现在，我们都还10年过去了，今年2019年了，我们都还在承受当年这个 collapse 这样的一个市场 collapse 的这样一个状况。那蔡英文我觉得最简单嘛，蔡英文针对经济环境影响最大的是什么？是一例一休嘛，这大家都知道的事情嘛。所以其实我觉得或多或少韩国瑜点到，也就是说应该这样讲，平心而论，台大法律系的人优不优秀？当然优秀。可是他们在针对所谓经济的行为的时候，有没有做错一些选择？那我认为韩国瑜今天把这几个问题点出来了，那做一个负责任的，不管是政治人物也好，不管未来很多人讲说他有可能被征召成为候选人也好，做一个负责任的，你把解方拿出来。你觉得他是不是这个发言是不是有为选总统做准备？我不敢讲他的发言有没有为选总统做准备，我只能提到一件事情，就是说他讲的这个部分，我相信民众会非常有感觉。我想过去的这几年，大家都认为台湾的这个经济在往下降，不然政党轮替的频率不会这么快。所以呢，很简单嘛，我们最常讲的事情是什么？面对问题是解决问题的第一步嘛。你今天韩国瑜做出面对问题的态度，那也把解决问题的方法拿出来，我觉得这才是。那你觉得他有拿出解决？我觉得目前来讲，他看到他给民众一个感觉是他在认知问题的能力上非常强。所以你看他过去讲的这些话，其实大家都讲很接地气嘛。那民众会觉得说，韩国瑜很懂我们。其实我是担心的哈，我是担心如果他真的当总统，台湾会万劫不复了。好，那等一下我才提看对看观点是等一下我会提出我的观点。是，哎，来潘姐，刘远第二列看法的，阿你没有得力不？我觉得这样，如果说我们看待一个景气好不好或经济好不好，那我们有两个层面去对。这经济问题没有那么简单。对，我觉得有两个层面可以去看。第一个是你的感觉，那感觉就每个人感受不一样嘛。如果说我们要纯粹从数字上看起来，就是如同刚刚连万所讲的，我们衡量一个国家的它的经济到底有没有成长，当我们用一般大家传统的 GDP 或者个人的平均所得，那是一个方法。但是如果我们用实质的购买力来看，其实我们在过去这10-20年当中，我们还是有稳定的成长的啦。我觉得就是说，当然你会一般来讲，我们到底要去面对一件事情，那我们过去这十几年来台湾的经济到底面对的是分配的问题，还是说我们经济真的是往下走的问题，还有那往下走，那到底是出现在什么问题？大家不要忘记喽，在马英九执政那8年里面，其实他最
他最引以为傲的一件事情就是他几乎全面性的对中国开放嘛。嗯嗯、啊。那照理讲，如果我们把市场是认定在中国的时候，对，那八年我们应该突飞猛进啊。嗯。那至少韩国瑜讲的那三个台大法律系应该是把马英九剔除才对啊。嗯嗯。但是他也把它讲进去嘛。对。如果我们假设韩国瑜讲的就是接地气就是对的话，嗯，那显然在过去我们要很严肃去面对一件事情。当我们跟把台湾的经济，我们像在过去马英九执政那八年里面，我们把这个台湾的经济的命发展的命脉过度的，或者是非常高的比例，无论是观光产业、我们的制造业等等，是压在中国这个市场上的时候，那这很矛盾嘛？到底讲我们应该很蓬勃发展啊，但反而是没有的嘛？就如同刚刚洪毅哥所讲的，那经济其实有很多的面向，而不是说。从选举的语言来看、啊，当然就把说啊，这伤害台大法律啊，因为真正念台大法律的，在我们这个台湾社会是精英，但是是比例非常少，对对，哦，所以把这件事情这样讲，一般人听起来，会觉得说，妈的，共舞斗笠哦，但是我觉得韩国瑜市长他现在所扮演的，不是说只是一个可能会参选总统的候选人，那其实他也是高雄市现在的市长啊，那同样的标准，大家也会去检验他。他所开出来的支票到底兑现了多少？如果像他所讲的，他在经济方面是真的有独门的见解、独门的做法，那至少啊、高雄市人口不会马上成长到500万，那至少在过去的四个月、五个月应该要成长才对。龙脉公500，不要说成长10000了、成长1000那种可以吧？但是问题是人口是下跌的，是减少的。范老师，你看嘞？我觉得韩国瑜他不愧是政大东亚所毕业的啊、这个非常懂得这种。共产党的宣传的手法就是这样、就是结合多数、孤立少数、各个击破、什么叫多数？念台大法律的系的人是多数还是少数？少数中的少数。少数。那大部分人没有念台大法律系嘛？那很多人可能还失之交臂的，差那几分，恨死了。对，所以他就是要制造说，你看你们台大法律系的一些精英，你们贵为精英，你们只会考试，只会念书。你们不会治国吧？那我就是结合大部分不是念台大法律系的人来攻击你们嘛。所以他这个是完全符合共产党那种所谓的接近群众群众路线啊。对。因为大家一听就觉得很爽嘛。那但是我必须要讲，经济这个东西，其实台湾的经济为什么从这个陈水扁到蔡英到马英九到蔡英文，为什么台湾的经济都开始大家觉得没有像以前那么好？很关键一点是什么？就是台湾产业在李登辉末期，整个外移到制造业，整个外移到中国大陆去，这是很关键的嘛。我们过去台湾靠什么？台湾靠出口嘛。我们有高雄什么男子加工厂，什么加工区，各种加工区，一夕之间变成空城啊。全部都跑到中国去，台湾所有的制造业跑到中国去了。台湾是什么？台湾没有制造业，农业又因为 WTO 开放市场，外国的水果都比台湾还便宜啊！你像如果去这个超市来看，对对。那台湾如果我们说三个产业，制造业，这个农业只剩服务业了，那台湾就只有服务业，而且是什么？是低门槛的服务业。为什么川普要把制造业拉回美国？美国跟台湾也是一样啊，制造业赔了，全跑到中国去了嘛。所以你看，为什么现在台商拼命回来？对，就最近大家发觉经济比较好了，对不对？大家为什么？因为台商从中国回来之后，第一个中国的投资环境不好，中国劳动成本高，中国开始保护他的产业，台商回来了嘛，而且中美贸易大战在中国发展，你的回来很惨啊，你Made in China是你很大的负担嘛，大家回来了嘛，所以为什么大家看到最近蔡英文也讲啊，台商投资增加，大家回来买房子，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长期的产业外移，那刚好陈水扁碰到了，刚好马英九碰到了，包含。蔡英文碰到了，这个就是没办法，我觉得是结构问题。对，他把一个很复杂的结构问题，用一个很简单的一句话，台大法律系干害的，这样就把它做这样一个说法。其实我觉得是简单化，当然很容易煽动人民。对 对, 对。但是问题是，真的去讨论问题，请问一下，新加坡有多少人口？560万。香港多少人口？744万。澳门多少人口？65万。它都是一个非常小的城市。对对。那加上就是说，因为新加坡它很小。它又是一个交通运输的纽带，所以它要发展贸易类，它有它的优势嘛。那香港我们看，但是我们看到这个数字看起来不错，可是我们不要忘记，他们的负担也很重。刚刚谈到它的购买力评价的问题，你在香港为什么这么多人跑到台湾来移民？香港的房价、物价贵到离谱，买个房子真的实在是一辈子的这个积蓄都买不到。就我们看到他的所得很像高，可是他的负担也高。那我觉得韩国瑜他的这种。
我觉得他讲的这个，他这两天接受那个在这个演接受那个在哈佛大学演讲，他说为什么台湾人选我？因为台湾人受不了那个花俏口号跟空洞承诺的政治人物。我常年在说你自己吗？你自己加到自我介绍，对啊，你自己请问一下，你跟这些讲这，你有没有花俏口号？你的爱情摩天轮不是花俏口号，你的马场不是花俏口号，你哪一个不是什么 F1 赛车花俏？哪个不是？哪一个不是空洞承诺？你说到你自己啦。然后他十二号去参加那个玉山科技论坛，那个玉山科技论坛都是美国当地的这些华人，对不对？就他说我那天疲倦无法参加，结果被大家发现跑去跟小学同学吃饭，你不是要拼科技吗？对，这么好的机会你不去跟人家吃饭，结果叶匡时代打，所以我觉得他这次这个行为说要拼经济，拼到哪里？拼到招商，我予以期待，但是招了什么商？我请他回来再告诉我们。我吼，在1989年的时候，我在中国时报，当记者，那报社呢就派我。一个人拍谁？因为中国是不允许我们去采访，所以我们其实是用台商的身份，好，用台商的身份进去。他派我去一个月，从广州一个人走到上海走一个月，好，那目的是什么？目的就是说要我去看台商在那边发展的状况、生活的状况、适应的状况。去各位，那这个为什么不能去采访？那为什么要去看？因为当时都不合法，当时都不合法。其实台商去那时候都是偷跑的，李登辉当时还是借机用人。好，那李登辉当总统的时候呢，他的平均的经济成长率其实是6到7%。李登辉，阿扁总统呢做了8年，平均经济成长率是4.8%。而且那个洪林兄。如果你愿意，我麻烦我们交换一下意见。因为我觉得韩国瑜今天这个事情太严重、太重要了哈。到马总统的时代8年，平均是2点多。对，老实讲，小英上来现在也是2点多。那马总统讲说他碰到金融风暴跟债券风暴，那个事情是事实。是，所以才会导致马总统执政的时候，曾经经济成长率是负的，但是因为基期是负的。所以很高，他在隔年的时候，当经济全世界经济往上跑的时候，他的成长率就破10。对，因为这个分母变很小嘛，负的。那我今天要这样讲的意思是，我觉得台湾的经济不是蓝绿的问题，也不是台大法律系的问题，台湾的经济其实是中国的问题。中国没有听我讲是 OK， 你知道。台湾啊，最多的时候，当我们还没有中国问题的时候，台湾经济最好的时候，台湾一年卖车子卖几万辆？你猜猜看，57万辆，57万辆。好，你知道我们最惨的时候卖几辆？你猜？我们最惨有30-40万啊？没有吧？没有，大概30左右。最惨的是21万辆。对啊，那为什么你知道吗？不是亚洲金融风暴，因为如果亚洲金融风暴，全世界都会这样嘛。不是，其实是台湾大量的台商涌向中国，所以把可以买得起车的干部，很多的被移到去中国去上班，那薪水是台湾的2倍嘛，还有很多的中小企业主去中国，好，那最多的时候他们估计啊，因为这个没有实际的数字了哈，这个只是他们估计说大概有150万人，就买得起车的。这些人，当然车子几年之后才会淘汰嘛。买得起车的人大量往中国去，所以57万辆变成21万辆，好，可怜，但我那阵够可怜。你猜去年卖多少辆？去年44万辆，好，其实车的市场是很好的指标啦。好，那有没有回到57？没有，可是有没有已经21万辆的几倍？2倍超过了。那台湾为什么会慢慢的恢复元气？你知道吗？因为去中国的台商慢慢就回来，主要是中产阶级又回来了。对，因为薪水跟他们的干部差不多了，在那边没有什么多余的好处。再来是台商很多在那边，因为他们的环保的要求也很高了，所以呢，你像嘛，被扣上扣栏杆，克兰岗那边便宜劳工你也占不到便宜了，因为他们大家对那边都有一个很大的梦想，就是那个市场超大的。OK， 可是恭喜来，期待伯恩哈，就是去
他在那边发展好不好，这另外一个，就是台湾被掏空了，就所谓的产业空洞化了、哦、那就是为什么美国现在川普一直要把制造业再拉回来嘛，台湾的制造业空掉了。好，那制造业空掉以后，我们这里的工人本来在工厂上班嘛，待遇还不错啊，啊，他头家都耍鬼啊，我今嘛要安怎？你干嘛一起冲啊？开个卖卖鸡排啊，夜市啊，自己摆个小摊位啊，就只能做这些低阶服务业，投入低阶低阶服务业，有刚讲啊，低阶没有什么技术门槛的、啊。对，机油来上开个人家嘛，机油来上来别扎等嘛。然后那个马英九就说，好，那我们现在开放陆客，陆客来就可以让这些所谓的低阶服务业暂时找到一个工作机会，那中国就可以控制你了嘛。我觉得哈，台湾有两家公司做对了，好，其实很多公司做对，只是这两家。他就是说很指标性，一家叫台积电，台积电几乎了，他不是说没有了、几乎没有去中国了，很少，他那是南京有个厂，南京的，他、那个厂也是最近哦、喔，是、而且是比较低阶制程，它低阶门槛了、啊，还有一家，叫大力光，他都在台湾，好、他也很少去中国，不是说完全没有，但是他几乎都留在台湾，这两家有他特别的特色，哦，我同意，我同意，没关系。为什么他特别？对，为什么他的技术很难取代啊？因为他把研发放台湾，他的技术门槛拉得很高了。他因为研发，当别人都去的时候，他就不去，不去了他就研发，然后把什么把进入门槛拉这么高，对，让你进不来。好，研发，你讲啊，台积电晶圆足贵诶，咱无得做，拍摄大力光都无遐贵啊呢，对不对？但是他研发的技术现在因为碰到手机都是。单镜头、双镜头、三镜头，三镜头。现在未来折叠式搞不好更多，对，所以大力光起码提高五千几块。OK， 所以呢，我要讲的就是说，我第一个我认为韩国瑜没有搞懂，如果他不是为了政治目的乱讲，哦、就是他没有搞懂这个事情才严重。因为你这里讲五颗零起，但未来总统，好、哦，那韩国啊、日本啊、什么新加坡啊，我跟你讲啊，他最大的问题就是他没有大量去中国啦。你相信吗？人南韩国嘛，你中国边啊呢？那日本嘛，你中国边啊呢？他们都没有去，不像台湾去成这样了、啊、哈、哦。新加坡有去哦，新加坡当时的李光耀总理是跟中国的总理签了一个叫什么？苏州模式。对，苏州模式，但是后来成功吗？苏州模式算成功哦？没有。苏州模式严格讲起来算成功，他是失败的啦，失败。后来李光耀又跑回去了，把它卖掉了。把它卖掉。韩国在东北也算成功，没有啦。新加坡会卖苏州模式的股权，那是正常的。但马习就是靠这样生存。没有啦，我觉得哈，如果啦哈，就是说我们如果是我会跟台湾人鼓励，我不会骂三个总统，我会说旁边有一个这么大的磁铁一直要吸你，但是台湾今天依然挺住。好，我们虽然不高，$25万，可是呢，我们可以更加的努力，我们的方向啊，可以再朝向全世界研发，这个事情比较重要，而不是一直想的是中国。因为等一下我们就会讨论韩国瑜喊那个口号，我是中国，你觉得你去美国买武器啊，我市场给你，还都中国给做会做得到吗？我养你到那么大，然后去美国买武器，骗笑哎，中国又不是笨蛋。等一下我们继续讨论，来先休息进广告。好啊、欢迎继续收看政治道了哈。这个是马英九哈跟这个蔡英文总统，这是马总统啊，他在上任之后的经济成长率第一年负1.57。不过我讲实在话，真的也不能完全怪他，因为真的2008年是亚洲金融风暴。好、哦，就是我们要讲事实。那所以第二年呢，因为分母太低了，所以第二年的分子就垫着2位数的经济成长率。好、哦，那可是接下来就比较正常喽，3.8、2.06、2.2、4.02、0.81、1.51。好，所以他平均也是2点多。那马总统上任之后，从17,000块美金涨到22,500块美金的国民所得，好，不过恭喜啊，这个不是说很重要了哈。那这个是小英，他第一年的经济增长率3.08，第二年2.63，那今年因为还没有结束嘛，预估是2.27，好，那国民所得从24,400涨到，因为马英九交给他的时候22,500，那现在呢
涨到25,000多块钱美金。好，那不过呢，因为啊这个美国跟中国之间的战争，好，这台湾的现在也受影响，所以呢，现在从中国要回来的这个投资啊，已经达到1200亿的台币。那未来要够50几间怕生的邓矮，好，这样这是台湾。还有一个就是台湾现在正在大量的吸引我们让台湾人到底够过来租金。好，为什么呢？因为回来要课20%的税，所以很多钱，那个钱大概有多少呢？那大概有10到15兆台币。那他现在啊，政府说好了好了，你回来，好，我不要扣你20%，我第一年哦扣你8%，第二年你再如果第二年才回来，我扣你10%。如果你跑去做产业投资，再退一半的税，我再减变成一半，第一年给你只扣你4%，第二年扣你5%这样子。而且现在钱未使提去投资房地产，阿拉伯台湾房地产又被炒作了哈。好了，那小英啊的这一个经济的状况，我们再来看分析啊。技术人员手停不下来，仔细安装电子晶片或是产品装箱，准备外销出去。网络科技大厂智邦订单接不完，看好台湾的投资环境，抢投箱回流，扩增生产线。而台商回流不止一家。运动健身器材供应商乔山预计投入8.95亿元，新增100个就业机会。还有被动元件龙头国巨砸下165亿元，开出700个职缺，要找高阶研发人才，年薪至少100万起跳。汽车零组件制造商东洋集团投资40亿元，征才163人。乔山金属准备16亿元投资，预计招募100人。去在制造上的人才素质跟相关的环境，也是我们客户认同，增加5条新的生产线，那预估需求的能力会在1100多位。政府积极鼓励台商归于返乡，寄出赋税减免优惠，让这一波投资金额超过新台币1200亿元，创造15000个就业机会。总统蔡英文脸书 po 文，拼经济不是喊口号，如果喊口号就可以赚大钱，大家都会喊。说明政府努力的成果也被解读酸了高雄市长韩国瑜。政府哦，这个政策正确的情况下，让很多人对于台湾的政府有信心，对台湾的投资环境有信心。那资通讯零组件台湾就占了很大宗，那另外还有自行车，还有汽车零组件，把海外台商企业找回来，增加国内的就业机会。小英总统不止喊口号，还说到做到。这个是韩国瑜喊出国防靠美国，科技靠日本，市场靠中国，努力靠自己。那郭台铭不同意。郭台铭说国防靠和平，市场靠竞争，技术靠研发，命运靠自己。来来来，那这个志宏兄要补充。嗯，其实我刚刚前面这个洪林兄有提到说解方很重要。他的解方要经过检验。其实韩国瑜在前面十几年是没有任何可以检验的基础，那可以唯一检验基础来自于这几个月的检验基础，所以他其实他现在的手法在讲说前面检验基础的可以吹北农啊，林马博下面检验基础，已经可以去北农也去北派，一家进检验三公前面学生那个逻辑，那个选战的策略完全都一样，他先摧毁你，让你失去这个信心，当时是讲高雄市又老又穷，让高雄市市民觉得好、哦，这是真的吗？这样开始失去信心，开始告诉大家说我是救星。他现在也是一样的道理。可是他其实政府一直在做啊，面对中美贸易战，开始吸引这个高科技厂商回流，技术研发人才回来在台湾，开始有新的技术要投入，新的这个招商要开始进行。那所以他怎么检验？其实黑东西，韩国瑜在选的时候，他提了很多。我们当时在议会列举了12项，他提了，他只能说做2项。他讲什么？迪士尼，他说没有，摩天轮起码抵得我们在。故宫下面，太平岛挖石油，这个都记忆犹新哦。一故宫10年人口500万哦，挖换算解回款，那个如果照10年人口500万的话，明年的1月应该要达到300万人口。意思就是说，他从就任到现在3个月。高雄市人口应该要282万，数字很简单换算起来，但现在多少一样是277万，并没有增加，并没有改变。
那我们到时候去选总统，你也没有办法检验他啦。所以他就是透过，因为我就去选总统啦，不然我可以到500万啦。他就是要透过这个时局去选总统，他就是要透过时局选总统，就是掩饰他这些政策有什么问题嘛。你看那时候要他重新编预算，把自己政策要落实在整个高雄市政里面，他不编。后来他当时市府跟我们讲是说要用追加减预算的方式，来让他的政策可以落实。结果新的议会开始了，他也没有送追加减预算进来。现在所有的预算的执行都还是原本去年已经编好的预算，前草编好的预算，他现在拿着原本编好的预算出国去进行选总统的造势。我最近有检查一个资料，过去的时候连续10年的时间哦，从98年到107年，每一年每四季每一季都会提供一个这个高雄市的产经情势报告书，会里面写就业人口、经济成长条件、每个产业结构的比例啊。一些营业额多少都会写很清楚。这到看107年看起来没有问题。我后来检视到107年的时候，发布时间停在什么时候？停在11月27号，去年11月27号。他当选市长第三天发布。我一直在追这个资料，我追了两个多月，一直问高雄市政府到底第四季哦什么时候出来。我会端详每一次发布这个资料的时间点，都是在每一季结束之后的下一季的大概两个，每一季结束大概两个月半的时间会把报告书写出来，做整体的分析出来。所以照理说，应该这个报告书应该是2月中就要出来，到现在已经第一季结束了，起码4月中啊，第一季结束了哦。去年第四季报告书没有出来，更不用说我们认为可能第一季他都不愿意把这个报告书公开，到底。他的拼经济看起来很高的成果，去中国签很多 MOU， 还不能保证到底有没有出货多少的经济成果到哪里，那不知道。他是把真相掩饰，不让市民知道，他用这种造势的手段让大家觉得说好像拼经济有成果，事实上有成果大家看不到。我们现在找不到资料，产经情势分析每一年每一季都有，每一季四季每一季都一定会出报告书，都写清楚，这是客观的学术界的分析报告书内容。他们现在选择不公布真相，就不知道说到底高雄市现在经济条件怎么样。他一直在讲感受，但事实上讲感受一定会有引来民心，大家会反应没有错，可是回头要检视的时候要有数字真相哦。现在小英开始招这个高科技人才回来，有数字很清清楚楚，解方有出来。所以说韩国瑜他提了那么多问题，他还是在提问题，讲这种会让人家好像有点情绪被波动的这种口号式的言论，可是他没有提解方。好，来，那仲礼兄，我请教你哈，真正阿公有这么锤吗？啊，国防靠美国，啊，科技靠日本，市场靠中国，哈，努力靠自己，努力靠自己，这我同意了啊。哪一个是你同意的？市场靠中国吗？我完全都全部都不同意，都不同意。因为咱怎样讲，头啊，范老师嘛讲啊，韩国瑜市长伊是读东亚所，我们知道这种区域研究所，读的拢是政治经济学。你读政治经济学的人吼。你哪有可能化工政治零分经济一百？因为政治跟经济一定是夹做伙。所以像韩国瑜即马又搁要讲啥物爱靠美国，国防爱靠美国，经济爱靠中国，啥物遮个物件？我感觉反而另外成为一个论述来讲，即马连中国迄边的网友嘛讲，这些人哪安尼？国防要靠美国的时阵，你到底是甲阮徛做伙还是无？所以即马变成讲啥？大家拢想讲啊，韩国有基本上即马是，比如讲就是咱看到讲比较统促的，加韩国有啊，各包含卢秀燕在国民党的15个县市首长，他们其实基本上在这个所谓经济的论述上面，对，就很明显的，就完全的像刚鸿怡哥你说的，这个完全如果要靠中国的话，那个台湾的固经济的部分，其实他们拼的也许是财团的经济。可是单讲经济的时阵，经济台湾大家一直讲嘛，一个是客观数据、客观证据，另外一个是主观感受。伊即马我刚刚也话术了，加清楚。话术就是讲啊，即马有一挂高雄人，即马有一挂台湾人，感觉经济无好，经济无好，就甲讲那是前面三任法律系总统的问题啊。那有这款问题啊，真正教育的逻辑经济背后，咱来请一个诺贝尔经济学者来做总统才对啊。是，所以我讲，所以他以后也会是，如果选总统也会喊台湾又老又穷，我不列看麦啊。
对不？因为高雄哈，又老又穷，有效嘛？伊即马就讲三任总统，你做三十当。也换了，因为这考核古尼用过呀。啊，又穷又老。哎，也换新。你改去台南福选嘛？讲台南又老又穷啊。台南嘛，又老又穷，你干嘛讲你讲啊？老是对啦，穷没有了。啊，老是对啦，穷没有了。没有穷吗？我们的人口结构是老的啦，但我们真的没有很穷。不然哪边人口结构就不嘛，老高所以讲，老高变鬼，韩国嘛老高变鬼，结果嘛老高变鬼。所以我们几个都是最老的啊。日本、韩国跟我们都最老的、啊。洪庭兄，拍片，我请教你哦。哦，我们靠国防跟美国买武器，然后我们去中国赚钱，这中国会同意哦？我觉得大家往一个好玩的角度去分析一件事情哦。就前几天我跟我的朋友在聊天，我一直跟他讲最好玩的事情是什么，就是说。我们要怎么样去面对台湾中华民国的处境？嗯，讲白了，大家都讲说我们是两大之间难为小，嗯，对不对？所以我们会是什么？我们在求取平衡点，两边都不得罪，两边都那个。对我来讲，我应该这样讲啦，韩国瑜的这样子的一个态度，我们倒过来去看，就是说他是不是我们用国际角度来看台湾社会嘛？我们过去在分析民进党的初选的时候，我们就讲过，就是说，哎。在国际上来说，谁是国际能够接受的人选？看起来赖清德就被打一个问号，小英被打个勾勾嘛，对不对？那我们现在反过来讲，就是好，国际上能接受的人，韩国瑜是中国能接受他，还是美国能接受他？现在看起来可以，就像你想讲，中国能不能接受他？中国看起来是因为你都讲这个话，他一定很恨他这个人嘛。对不对？但是他会不会失去，就是说中国在这边方面的采购？看起来没不会，不会吗？美国会不会喜欢他？哦，原来你来这边各赚钱是要拿钱去赚，这边买美国买武器，然后来怼我。我应该这样讲啦，其实这个是最好玩的，就我们讲实际的政治操作，谁在这里面杠杆可以玩到最凶？其实是韩国瑜啊。其实是韩国瑜嘛。对，谁能够在这个杠杆里面玩到最凶？我看阿强的无要腿啦。对。你可以讲说他没有那么笨，你也可以讲说好，那没有那么笨，我们就看什么？看接下来的数据嘛。接下来的数据怎么样嘛？那美国在看美国的态度嘛？我们是从国际上的角度来看这件事。好，过去柯文哲拥有这方面的这个制高点，因为大家觉得说他在两边来讲他是最皮，也玩得最有种的嘛。现在看起来，柯文哲的角色有点被取代哦。不，老实讲，我觉得郭台铭讲的是不错。他讲得很好，对，但是我比较不容易不同意这一句话，我也看不懂。国防靠和平，我也看不懂。国防靠和平，我是觉得应该是和平靠国防。对，我觉得他讲国防靠和平的原因在于，就是说，我觉得郭董他是一个生意人，他很清楚啦，就是说，两岸如果今天真的打起了所谓的军备竞赛，我们会不会像当年的苏联？整个国家的经济被所谓军备竞赛堆叠而脱，我觉得这不用担心的。你去认清这个条件，你去认清楚我们的 position 的问题，因为讲白了，那我们到底要不要有国防？我们当然要有国防啊，要吗？我简单讲啦，最简单的讲，我们只要保有什么，最低保证相互毁灭的国防就要做好了。呀，其实这个你同意吗？这个你同意吗？国防军队的存在本来就是避免战争，而不是要发动战争嘛。对了，对了，他不是要发动战争。所以我刚才讲。其实洪庭刚刚讲到说，台湾会不会步向苏联89年解体？当时他因为美国发展那个潘兴飞弹嘛，然后苏联也开始搞嘛，结果后来搞到破产。现在是谁比较担心步上苏联的后尘？我认为是中共啊，因为当时苏联为什么要破产？他没有监督机制，没有人知道这个钱全部砸下去搞一个什么太空战、太空作战，结果发现美国根本是假的。那是老美跟老中，美国根本是假的。我们跟老中打，那这个苏联他没有国会，没有反对党，就拼命砸钱。今天中国就是这样啊，中国也是拼命在搞啊。谁知道中国的国防预算是真的假的？谁知道那个中国的国防预算有多少黑洞？对。但我觉得郭台铭讲这个为什么我觉得是错的，就是说。日本，请问一下，中国跟日本最近关系是不是好转？对，这个搞不好这个中国的外长这个王毅可能很快要到东京去访问了啊。那搞不好习近平有可能到东京去访问。可是安倍上台之后，他的国防预算是增加还是减少？增加，每年都在增加。也就是我今天安倍很清楚，我要跟你中国，哪怕中日关系要搞好，我的国防还是要一手硬一手软。因为我知道。你今天会跟我和好，也是因为你看到我的国防不断在增强了。中共很现实的嘛。你今天如果你国防，你日本国防预算下滑，你没有准备打的准备，
那我中国当然比你更大声啊。所以今天台湾为什么要增加国防的很大的原因就在于说，我们才有跟中共谈判的筹码。我们要当一个刺猬，让中共觉得我在要打你，我要付出很大成本代价，他才不会打你啦。所以我觉得马英九执政的8年，其实最被人所诟病的就是说他在国防这一块是完全的了解不重视。我觉得郭台铭啊这句话我不同意啦，其他我都同意啦，市场靠竞争，不是市场靠中国啦。技术真的就靠研发了。我台湾讲了台积电跟大力光的例子嘛，那命运靠自己，就克兰自己怕病了，命运克兰自己靠怕病哈。所以呢，讲命我们克兰自己怕病，我们接下来呢就要来看哈，就是说统促党的游行哈啊喊卡了，那为什么会在台中呢？我觉得统促他刚好就是中国的想法哈，台湾中部吼，是咱台湾的心脏。伊即马游行的路线为倒来，伊位于迄个台中港迄边去吧。伊游行路线长达37公里呢。37公里，我请问一下，什么人会用行这个马拉松路线用行？无可能，无可能。所以伊是用车队。伊要用车队游行，为台中港迄边。要直接冲，伊终点伫台中火车站。台中火车站，那从日治时期日本时代的有诶车头，超过百年的车站。为台中港直行台湾大道，直冲台湾的心脏到台中火车站。这个用意其实我觉得就是欺门踏户。所以我们在4月11号那家也中国旗啊，那吼，中国的国旗啊呢。是，这车队就对了。应该是车队嘛。啊，阮收到的消息讲，因超过100台车。100台？我讲啊，100台车，你啊，不是游览车，啊，用一般的小客车，啊，嘛上少嘛500人啊。400人有哦。是。啊，所以阮刚这件事情非同小可。我觉得第一个事情是说，为什么台中市政府卢秀燕市长会允许这样的一个游行在台中市举办？他是要配合中国嘛？对。那第二个事情，我们就看到说，像中国他们在这一次很快速促这个，应该说统促啦哈，统促让我们措手不及反应，没人知影呢。到4月11号，哎，在那个王定宇王浩宇嘿，桃园市议员王浩宇，一个通气的市议员，不是台中市的议员，伊当下公布那个因统促会一张文宣出来，大家才惊一跳嘛。所以阮台中的这些社团、公民团，伊要去游行，这个代志无人知，无人知，车队几百台，无人知，无人知，啊，要踩中国国旗，无人知，是，欸，所以我刚刚这个让我们觉得说，我们台湾的国安状况，第一个出了什么问题？那第二个就是说，我们如果在这么短的时间内要反应，这个实在是太困难的一件事情。有。我们大概用了36个小时不到，因为4月13号已经被游行啊。哇，4月11号下晡，我们才想讲啊，今嘛还啊，我们民间团体可以做什么事情？所以大概那一天的下午，包含伫台中的社团，拢吹就是讲啊，咱来想办法，看到底要怎反制。对啊，今嘛反制，敢来用快速反应，敢来为网络咩？所以我们就在网络发起了这个脸书活动。那脸书活动，我们看想说哇，还算蛮热烈，大概有5000多人按。那我想说啊，5000多人剩36个小时不到，安尼拜六有偌济人？拜六来500外个人。我们本来是讲啊，无人出来就嗨啊，因为无人出来的表示讲，大概对2020巩固本土政权这件事是无感的。啊，所以后迄个500人出来的时候，其实给我们很多，尤其遐少年家有一挂振奋的精神。因为遮少年家想讲啊，是啊，即马中国的100台车队要出来啊。现在我们这边本土的力量到底有没有想要说我们要向中国说不，对，我们要向武统说不，我们要向一国两制说不，对，所以我觉得在至少在礼拜六的这个现场，但你动员的时间很短，对，只要1天多而已，对，来叫来多少人？来500人，500多人，对，因为我想说在这个车头，我们北移都也方便，对，所以这个时候我刚刚拜六那天，这至少我们这个本土的声音有喊出来，而且我觉得在那个本土的声音的这个场合里面，其实我们诉求很简单，台湾人爱团结，对，因为阮知影讲这现场来的啦，大家你讲，大家讲啊，恁家本土是要挺赖啊挺赖，我讲这天我们要讨论这個，这天咱是台湾人，我们现场全部台湾人，挺台湾呐，挺台湾，台湾爱团结，无论如何是安尼嘛，安尼吼，好，来咱去看哦，那原定啊4月14号在台中市政府举行的国学之美旗袍会活动。被踢爆参与的对象以中国限定红色渗透四五带头之后，昨天改在市政府外面举办，
台中市文化局说，因为主办单位场地费没有汇进来，那市政府取消出借场地。那活动参与对象，按照台中市议员江兆国说，爱与和平旗袍会台湾总会脸书公布了这个国学之美的活动讯息，活动的对象竟是中国限定，均是来自中国湖南省、上海市等团体，更堂而皇之前进台中市政府大楼内举办，文化局还挂名主办单位，根本是红色渗透，市府带头，而且，台中市政府说我们没有主办啊。主办活动单位直接把我们文化局列上去的啊！好、嘿，那大后来啊，你看到、承办活动的台湾爱与和平旗袍会会长饶淳宇低调的说，该活动只做剪纸旗袍等表演，不涉政治，民众没能看到实在可惜。但他也没有透露在什么地方举办活动，因为本来是台中市政府内底嘛，啊，即嘛伊无台中市政府内底，伫外口，啊，外口竟然讲无人知啦，吼、哦。刚刚统促党后来取消了。然后这个后来也没有人知道了。那可是他地点都在台中。我再请教一下范老师，你让他看。我觉得就是今年一月二号哈，习近平提出了这个一国两制台湾方案之后，他已经是开始在推动了。因为我今天早上也参加一个立法院一个公听会啊，就是针对就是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我们要增加有关于未来两岸政治谈判的这个相关的规定，我们现在是没有是笼统的，那现在要增加一个政治谈判，而且把政治谈判的定义说得很清楚。那另外就是未来要增加它的一个通过的门槛，包含要比照修宪啊，要这个公投、双公投等等。那为什么？因为我们过去认为一国两制啊，大家认为就是束之高阁啦。当然我们都知道一国两制是中共一向对台的一个长期的一个目标，但它基本上从江泽民也好、胡锦涛也好，它基本上没有真的把它落实啊。那我们也看到香港、澳门是有落实，而且成效被台湾民众看起来是非常不能够接受的。那习近平这次提出来之后，他现在这个火车已经开动了。所以我觉得，包含最近的一连串的活动啊，包含像这个台中的统促会的这个游行，对，包含像这些情况，他会慢慢用什么？因为，其实据我了解，很多中国的涉台的研究的学者是对习近平这个一国两制台湾方案，他们是非常反对的，因为他们知道台湾没有市场。可是他们这个东西一出来，他们也吓了一跳，怎么忽然习近平就弄出了这个东西？也没有经过他们事前的讨论，也没有什么开会，就表示这是习近平自己忽然就是啊，忽然就弄出来的啊，也没有经过广泛的意见交流。对，你可以看出他的一个独断，他的专横。对，可是这就是一个危机，就是你如果是任何政策，你都是自己小圈子做决定，那有可能会出错。可是现在你错了就错了，现在变成得错且错了，因为已经错了，而且现在不能。大家也不敢骂习近平啊，习近平现在对于整个学术的控制、学校控制这么严格，你上课只要敢批评中央，学生都去检举你，所以变成学术界也没人敢讲真话。那变成好吧，头都已经洗了，就一起洗下去了吧。那你们而且上面已经说要做了，那经费发下来，那下面就得做了，就变成统促会现在变成说，他们就变成说要为什么都在台中啊？对，我要讲就是说为什么在台中？第一个，台中现在是国民党卢秀燕嘛，在执政嘛，那第二个，他们也不想把太多让好像把韩国瑜抹得那么红，那台中又在中部，韩国瑜是保育类动物啊，中共保育类动物保护他、啊，因为他有可能出来选总统嘛。他很可能很红，但是不要把他弄那么红。对，他已经当然红了，是不是？已经完成效忠的仪式了嘛，已经去中联办了嘛，已经完成效忠了嘛，已经经过考核过了嘛。那现在就要看。对不起哦，他有多红哈、等一下我给大家看喽，李毅讲的话被录到喽。李毅怎么看韩国瑜啊？对啊，不好意思，等一下再补充，好不好？来，先休息，进广告。